那再来，我们要带您关心持续这个案件，它目前的整个最新状况，包含像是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刘采薇，他今天也拿出了一份公文，表示说柯文哲他曾经在八月七号晨会当中，针对金华城的公安意外，要劳检加速办理复工程序，质疑说这是不是跟后续放宽容积率有关？民众党台北市议员他们也反击说这个是超意文字。另外，针对容积奖率奖励，除了前都发局长林周明。明确表达是反对的，前台北市副市长林清荣也发声明，表示他当时也是投下反对票。威金集团子公司鼎越开发董事长朱雅虎日前遭检方约谈，要厘清柯文哲4300万买商办大楼，讯后请回。如今朱雅虎的名字也出现在高院撤销裁定的内容，疑似成为关键人。这回高等法院的裁定书有三大重点和朱雅虎相关，包括被点名供述证词是否提供检方掌握新事证，另外也被披露检方掌握朱雅虎与台北市议员应小薇曾有过对话记录，看似前起金华城案与商办大楼中间可能存在关联吗？另外高院也提到参酌朱雅虎受雇于沈庆金的目的，都成为发回北院的重点。而台北市议员钟小平日前突然现身北检，要提供重要情资。陈先要全家出国，还记不记得讲过这话？规章厚厚在台湾没有，而且还把这个房子继承给他儿子继承了。柯文哲说谎就加深我们的疑虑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房子哈，那我就把这些情资哈，说请他查这个陈先是陈运坤吗？还是金华城的某诚信员工，那查查看是怎么回事。锦南路上这栋商办大楼，钟小平之一背后的屋主可能根本并非柯文哲所说的一家人要移民，再加上朱亚虎担任沈庆金子公司董事长，一路串联商办大楼和金华城案两边关系人，案件轮廓看似互相交织，是否朱亚虎可能成为柯文哲羁押庭的关键，双方也将持续展开攻防。华视新闻庄全谷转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